联合国人权事务高级专员米歇尔·巴切雷特星期一抵达中国，在为期六天的访问中，巴切雷特将前往东突厥散卡什和首府乌鲁木齐。中国政府表示，巴切雷特的访问将采取闭环方式，没有记者随行。中国外交部发言人王文斌星期一在北京举行的例行记者会上表示，巴切雷特此行期间将与各领域广泛交流。美国维吾尔代表组织美国维吾尔协会选举产生了新的主席和董事会，在5月21日星期六举行的第十季选举中，艾丽费达尔·伊尔泰比尔女士以156票当选美国维吾尔协会主席，选举以现场和在线投票形式举行。同时，米纳瓦尔·阿卜杜拉、阿卜杜盖尼·穆萨、米斯兰·多兰和库杜斯·伊玛目当选为美国维吾尔协会新一届董事会成员。正在亚洲地区首次访问的美国总统拜登表示，如果中国武力入侵台湾，美国将出手防卫。拜登在东京与日本首相岸田文雄举行的新闻发布会上回答问题时，有记者问及台湾防务问题，拜登回答说，会的，我们对此有承诺。他说，用武力可以夺取台湾的想法就是不合适，他将让整个地区陷入混乱，并成为又一个类似于乌克兰发生的事情。德国联邦议员人权委员会周三5月18日举行了闭门会议，听取中国人权现状报告。报告人来自德国外交部，他说，过去数年里，中国的人权律师受到来自国家的压力越来越大，他们的状况越来越糟。瑞典首相马格达莱纳·安德森表示，与土耳其就瑞典加入北约问题会谈仍在继续，会谈将需要一些时间。他说，本周末我与总统埃尔多安进行了一次好的积极的会谈，瑞典和芬兰将在不久的将来继续与土耳其进行双边和三边会谈，不过会谈将需要一些时间。美国总统拜登在东京与日本首相岸田文雄进行了一对一的会晤，两人讨论了日美同盟以及在国际舞台上确保安全与合作的方式。岸田说，拜登总统表示，美国将支持日本成为改革后安全理事会的常任理事国。两位领导人承诺将就中国日益增加的违反国际法的胁迫行为密切合作。两国首脑对朝鲜的核导及导弹开发表示严重关切。根据吉尔吉斯斯坦国家安全委员会的新闻稿，在该国偶什省喀拉苏地区的特尔曼村发现了一条连接吉尔吉斯斯坦和乌兹别克斯坦的隧道，隧道深15米，宽 1.5 米，入口至邻国边境40米，入口至出口270米。